蜗牛节狂欢，牛爆冲超惊险。在发射冲天炮后，西班牙一年一度的蜗牛节前天在潘普隆纳镇开跑啦，大批民众一同上街狂欢，跑给公牛追，气氛嗨爆。前天的派对吸引了全球成千上万的民众前往朝圣，这个活动将持续九天。民众穿着红色与白色衣，举着红布，载歌载舞，还有人嗨到脱掉上衣。不过混乱中，有人因为牛爆冲或人群挤压受伤，险象环生。尽管如此，大家仍兴致不减，乐此不疲。用新闻综合报道。